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曲奇蛋，小贴画，还有一个小哨子，还有一个小糖果。风车软糖，KT 猫巧克力，骰子糖，小钳子糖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紫色是什么？麻酱巧克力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黄色骰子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小蛋仔棒棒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超大的汉堡糖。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曲奇蛋，把它拿下来。公主贴画，还有一个小戒指，绿色的小星星。我们再转一次，小汽车曲奇蛋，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手机糖，把它拿下来。